我易容代替嫡姐进宫为妃，只为成全她和穷情郎长相厮守。圣上痴迷嫡姐已久，将我封为贵妃，百般娇宠，而嫡姐的情郎却婚后变心，还对她动辄打骂。我是给家族带来满门荣耀的贵妃，她却是云泥之别的麻雀。嫡姐幡然醒悟，怨恨我夺走了她的一切，佯装婢女进宫，将圣驾拦于御花园内。我看着她娇弱委屈的模样，从容不迫。姐姐，你终于来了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陛下，我才是周芷渊，他根本就是冒充的。齐承渊牵着我的手，在听到嫡姐的话时忽然一紧，我偏过头去看他，他的目光正落在周芷渊脸上。陛下，芷渊一直都是心系陛下的，可却被奸人所害，如今才得以逃脱。周芷渊的眼泪扑簌簌地往下落，白皙的小脸挂满泪珠，哭得伤心极了，别提多可怜娇柔了。面对眼前这张和我高度相似的脸，连下人都忍不住窃窃私语。可齐承渊却一直没什么反应，面色如常冷淡，依旧拉着我的手。周芷渊跪在地上，咬了咬唇，忽地从衣袖中拿出把刀来，抵在了自己脖子上。陛下若不信我，芷渊只能以死证清白了。说着，他便将利刃朝脖颈抵得更深了一步，眼看就要破皮流血，齐承渊才抬手制止。你说你是周芷渊，有何证据？齐承渊松开了我的手，朝前抬脚迈了一步，神色晦暗不明，俯下身单手捏住了周芷渊的下巴。周芷渊双眸颤动，与齐承渊对视，朱唇轻启，金明池马求会，陛下曾对臣女一诺许终身，再无第三人知晓。周芷渊说的没错，这件事我并不知晓，所以在齐承渊望向我时，我便知他已然不信我了。我坦然地弯了弯嘴角，撩起衣裙，利落地跪了下来。随着我这一跪，身后跟着的一众侍女太监乌泱泱跪倒一片。我虽跪着，可背却挺得很直，仰着头看向齐承渊，淡淡开口：臣妾早就做够了这贵妃，装得实在辛苦极了。如今真芷渊来了，陛下愿意赐死臣妾也好，贬去冷宫也罢，臣妾皆无异议。我跪着磕了3个响头，等着齐承渊的发落，没有丝毫慌乱的处事之风。我仿佛好像早就知道了这件事会发生。齐承渊生平最恨有人骗他，周芷渊就是深知这一点，所以才敢进宫当众拆穿我。他得意地看向了我，仿佛已经看到了我触怒君威的下场。可齐承渊却迟迟没有发落，只是双眸的神色越来越阴沉。你是谁？他忽地开了口，尊手轻抬，指向了我。不等我回答，周芷渊便代替我抢先开了口。她是臣妾的庶妹，名唤周扶疏，就是她害的臣妾。周芷渊话还没说话，忽地惊呼一声，竟被齐承渊横着抱了起来。很快反应过来的他，娇羞地靠在了齐承渊胸膛。贵妃失仪，罚跪御花园，无诏不得起。说着，抱着周芷渊大步离开。身边一瞬的冷清，只剩下贴身太监陪在我身边。我理了理衣裙，冲着齐承渊离开的方向磕头谢恩。娘娘，您和陛下这是怎么了？小太监从来没见过齐承渊这般对过我，就连我故意打碎邻国使臣送来的求和瓷瓶，齐承渊也只笑骂了我几句。荣安，你还未见过我的真容吧？我忽然开口，却吓得荣安朝我磕头请罪，奴才不敢，求娘娘饶命。我不知道自己是怎么被送回庆喜殿的，等我再醒来的时候，天色已经完全暗了。几时几刻了？守在殿内的荣安见我醒来，急忙上前来扶我。回娘娘，虚实3刻，您晕倒在御花园中，已经睡了2日了。我下意识将手摸向膝盖，一阵刺痛袭来，我忍不住倒吸了口凉气。娘娘，陛下刚册封了渊贵人。荣安的话说了一半，不敢再说下去。渊贵人，齐承渊果真对周芷渊情意匪浅，才不过2日就直接越过组织抬了贵人，还用了渊字。娘娘，您不生气？荣安见我没反应，小心探查我的脸色问道。生气？生什么气？我还要去祝贺齐承渊抱得美人归呢。等荣安扶着我去了皇后宫中，还未进门，便就听见周芷渊的声音。我和陛下早便相识，那情分可是和你们不同呢。满头珠翠的周芷渊正眉飞色舞地炫耀着他的恩宠。
周遭各嫔妃的脸色都不大好看，连一向温和的皇后都皱起了眉头。可大家都忌惮坐在主位的齐成渊，不敢多说一句。渊儿刚入宫，礼数有些不周的地方，还请皇后见谅。齐成渊说这话时，我提着衣裙刚踏进内殿，直直对上他冷漠的双眸。我微屈膝盖行礼，刺骨的疼痛让我忍不住嘶了一声，不大不小，刚好传到每个人耳朵里。众人皆知陛下为了新宠罚了贵妃，却不知为何而罚，换下人来回话即可，不必亲自来的。皇后是个温柔娴静的主，从不对宫嫔多加指责，大家对她都很尊敬。我冲着皇后笑了笑，接着便开了口：臣妾本是不打算来的，可总得来贺陛下的美人之喜。我的声音在安静的内殿显得格外响亮，众人脸色各异，不敢接话。我对上齐成渊的目光，只看了一瞬便收回了眼，可他的视线却一直落在我身上。周芷渊终于忍不住了：贵妃娘娘脸皮可真厚啊，冒名顶替别人进宫，如今正主都坐这儿了，你还有脸来贺喜？要换做我，直接死了算了。周芷渊的话仿佛点醒了这2日一直在猜测究竟发生了何事的嫔妃们，他们的目光来回在我和周芷渊脸上打转，2张几乎一模一样的脸。原来是这样，渊贵人不可胡说。皇后出声阻拦，可周芷渊并不听，还变本加厉地说道：贵妃娘娘这么愿意当贼，就别怕被人戳穿。我坐在位置上听着，丝毫没有生气，仿佛一切都不在乎了似的。渊贵人说的对，不是自己的东西永远都不是自己的。本宫真心祝愿你和陛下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话落，再看向齐成渊，周身寒意乍起。贵妃跋扈失言，禁足庆喜殿半月。小太监念完旨意，小心将我扶了起来，无奈地说道：陛下如今专宠渊贵人，娘娘何必要在这时候同贵人置气呢？我真的是真心的。小太监自然是不信我的话的，只觉得我是在怄气，叹了口气，又摇了摇头，终是什么也没说的走了。禁足半月，我倒是乐得清闲，可宫里的消息却一日一日地传进庆喜殿。陛下盛宠渊贵人，不仅日日留宿他处，还准许他进出养心殿，带他出宫游玩，准许他的一切要求。这番模样是要将当年同我做过的一切都再与他做一遍。我心中难免有些微痛，可也不过只有一瞬。随着齐成渊对周芷渊越来越宠爱，渐渐坐实了我是替身的事实。宫里流言蜚语颇多，一些见风使舵的奴才开始对庆喜殿不上心了。这些狗东西，如今连银丝炭都不给咱们庆喜殿了，我看他们真是反了天了。殿外荣安的声音传了进来，我窝在床上依旧被冻得鼻子泛红，更何况他们下人。今日不必守夜了，都回去歇着吧。我遣退了下人，自己躺在床榻上，渐渐合眼，却半梦半醒中，忽觉身旁的床榻了半边，一道裹挟着寒风的身体将我牢牢抱在了怀里。我猛地睁开了眼，熟悉的鼻息在脖颈处喷洒着热气，大手轻抚着我的后背，阴哑的声音响起道：你竟真这般无情，一点喜欢都不肯给我。渊儿。我听着他叫渊儿，忽地不知道从哪里生出的一股气来，疯了似的用拳头捶打着他的胸口上。我是舒儿。我一口咬在了齐成渊的肩头，疼得他闷哼一声，止住了动作。冷静下来的他也终于松开了我，我趁机蜷缩到了角落里。齐成渊看着如此防备的我，语气软了下来，开口道：让我抱一会儿行吗？可我却望着他，满眼的冷漠，开口说出的话也不受控制。陛下如今已经寻回了心爱之人，不与姐姐成鱼水之欢，找我来做什么？齐成渊沉默地看着我，双眸深不见底，在漆黑寒冷的庆喜殿，两个人无声地对峙着。门外冬夜的寒风拍打着红木殿门，发出沉闷的响声。我的脑中回闪着过往的种种，可内心异常的平静。渊儿。齐成渊忽地栖身过来，双手抓住了我的肩头，迫使我抬头看他，他眸中竟然露出了一丝真情。如果你想，你便就是周芷渊。齐成渊的声音有些沙哑，却异常坚定。他看着我，似乎很迫切地想要寻求我的认同。只要你愿意，这世间便只有你一个周芷渊。他又重复了一遍，我又怎么会不明白他的意思呢？我觉得很可笑，连话里都带着些笑意。
陛下可听方传闻，周府有2女，一位美若天仙，无数人追捧，可另一位却奇丑无比，不仅面色黢黑，环嘴斜。我的声音平稳的像在讲故事般，可我边说边抬手朝侧脸摸去，像是在找什么机关。陛下还没见过臣妾的真容吧？要看看吗？齐成渊瞬间松开了刚还抓着我的肩，微愣后慢慢径直下了床，干净利落，没有丝毫犹豫。他重重看了我一眼，而后拂袖而去。自那夜后，齐成渊更加宠爱周芷渊。冬天的时日短，不知不觉便到了要过新年的时候了。周芷渊已经被封了嫔位，齐成渊独宠，风光无限。周芷渊早嫁为人妇，如今服侍起人来也比普通嫔妃更得心应手。听御书房夜间当值太监说，陛下与渊妃夜夜恩爱到天亮。娘娘，皇后已经命人请了2回了，要您后日参加家宴。荣安拿着泡好的凤仙花，正细细地往我指尖上涂抹。如今庆喜殿上下如同冷宫，唯有荣安肯忠心跟着。不过也不怪皇后着急，周芷渊独宠早惹得众嫔妃不悦，如再有身孕，怕后宫要有大动。娘娘让我留意渊妃，奴才进来发现她与宫外来往甚密，觉着有些不对。我拿起手帕擦净了手，抚了抚自己的脸，面色红润姣好，眉眼如画。荣安，你可曾听闻陛下幼时曾被一妇人和女儿救过？我忽然开口，往事如潮水般在眼角泛起点点涟漪。我阿娘本是爹爹的发妻，为了让爹爹专心读书，日夜给人家将喜缝补贴补家用。她不识字，眼睛也不大好，她的4方天地里就只有爹爹一人。她只知道只要自己多多洗衣，爹爹就能早日考上状元。事情也的确同他预想的一样，爹爹的喜讯是第2年秋从京城传来的，一举夺魁。邻居阿婶告诉阿娘说，她很快就能去京城里生活了。阿娘就等啊等，过了半月也没有爹爹来接她的消息。阿娘没看过戏文，不知道侯府的千金大小姐会与穷书生一见钟情。等阿娘赶着破马车到京城时，爹爹早与那侯府千金有了孩儿。阿娘长得不美，都不如侯府小姐身边的丫鬟好看。可阿娘告诉爹爹自己已有了身孕，侯府小姐便赏了我们一间破屋，还告诉阿娘不许声张，不然爹爹就要被关大牢。阿娘害怕啊，害怕自己害了爹爹，她便只待在破屋里。我出生时，周芷渊已经2岁，阿娘给我起名扶疏，是她求了算命先生得来的好名字，希望我也有好命数。我从小便羡慕周芷渊，羡慕他可以光明正大的由爹爹抱着，羡慕他生得貌美，而我脸上却有块疤，时常被人欺负。我也在挨打中学会了还手。齐成渊便就是我从乞儿堆里抢回来的，他被那些人抢了衣物钱财，浑身滚烫的躺在我阿娘怀里，是我一日一日替他煎药，照顾他。齐成渊生得真好看，我在心底里偷偷喜欢他，可却又自卑极了。等到他终于睁开眼的那日，爹爹却来了，身后还跟着周芷渊。爹爹看着床上的齐成渊，神色大喜，破天荒地抱着我亲了亲。我站在阿娘身边，看着自己救的人穿上好看的衣服，等着他感谢我救了他时，他却第一眼便看到了周芷渊。多谢周大人和周小姐相救。齐成渊看都没看过我一眼，我气极了，冲上去拽着他的衣服，大喊着是我救了你，可却被认定成疯子，被阿娘拉开。我永远忘不掉齐成渊在看到周芷渊时眼底的惊喜，却在知道是我救了他时不愿相信的神情。难道生得不美就是错吗？生得不美，连做别人恩人的机会都没有。爹爹很快升了官，将我和阿娘接进了府，他怕别人说他苛待糟糠之妻。可我和阿娘在侯府的日子是真难过啊，地位还不如扫地的丫头，谁都敢来踩一脚。周芷渊不喜欢我，叫人羞辱我之时，我只能忍着受着。阿娘不想我惹爹爹生气。齐成渊是真喜欢周芷渊啊，为了与他相见，不惜举办球会，闹得满城皆知。周芷渊什么都有，如今连我喜欢的人都要抢去，我真的嫉妒到发疯。不知道上天是不是看到了我的祈祷，周芷渊竟然敢在进宫前与他人私奔，爹爹没有办法，将我送进了宫。荣安，你娘亲待你好吗？我发呆良久，忽然开口，吓了荣安一大跳。奴才自幼进宫，家里有何许人都不知。
荣安回道：可我的阿娘却是在我册封贵妃那天没的。她死了，死得轻飘飘的，她连自己女儿出嫁的花轿都没看到，只能眼看着别人的女儿欢喜地穿嫁衣，自己牵挂的却在宫里不得相见。我不知道她是怎么死的，只知道她死的时候，周芷渊的母亲也在场。我受够了被人看低的日子，我做贵妃的那一天是我这人生中最开心的一天。我心安理得地享受着齐成渊给我带来的荣华富贵，享受着他对我的宠爱。他躺在我身侧之时，我总觉得像做梦一样。我也许爱过齐成渊，可更多的却是恨。我抚摸着铜镜里自己的脸，美艳动人，舍不得触碰，生怕化了。我不想做替身，也不想做替代品。我是一个活生生的人，只因生得不好看，出身不好，就活该没有被爱的权利。我也不要齐成渊的狗屁承诺，他真的爱我吗？他爱的究竟是谁？恐怕连他自己都分不清。假的永远是假的，总有被揭穿的那一天，可真的不会，真的永远都不会被人怀疑。我要做遍只做真的，做这世界上唯一的周芷渊，唯一的，真的。姐姐，你可别怪妹妹心狠啊。很快到了和宫家宴那日，我与皇后一同到场时，周芷渊正坐在齐成渊身侧喂他吃葡萄，那模样恩爱极了，可齐成渊的神情却有些不佳。我刚准备落座，却被人拦了下来，抬头发现是周芷渊身边的侍女。贵妃娘娘，这是我们家渊嫔娘娘的位子。她趾高气扬的样子，真像周芷渊。不说我且做了贵妃，就算是宫女太监，也知道席面左侧第一个位子，除了皇后就是贵妃来。我看了一眼那侍女没有接她的话，身边荣安立刻麻利地把座椅拉开。我刚要坐下，陛下，你看他啊，抢臣妾的位置。周芷渊的声音传来，殿内渐渐静了下来，接个怀鬼胎的想要看戏。陛下您替渊儿做主啊。周芷渊半撒娇半生气的模样，瞬间让我记起又是他污蔑我偷东西，向爹爹撒娇的样子。那也是我第一次被爹爹拿戒尺打，任由我怎么解释他都不相信。我下意识地把目光投向了齐成渊，他也皱着眉头望了过来，四目相对。贵妃既然不肯相让，那就站着。齐成渊冰冷的语气让人心寒。我立刻收回了视线，内心嘲讽自己又在期待什么。话说和宫家宴，亲贵大臣皇子皆在，让贵妃站在一个嫔位之后伺候，着实有些不成体统。陛下，贵妃近来身子不大好，还是让她坐下吧。中氏识大体的皇后开口规劝齐成渊，可齐成渊不知道怎么了，连皇后的话也不听了，执意就让我站着。那妹妹就好生站着吧，姐姐我替妹妹伺候皇上。周芷渊得意道。荣安扶着我站在了周芷渊位子身后，看着前面的嫔妃们一个接一个的敬着齐成渊酒。陛下，臣妾祝您鸿福齐天，万岁无疆。轮到皇后了。皇后笑着端起酒盏，说着吉祥话，一饮而尽后，手突然一滑，酒盏瞬间滑落在地。随着清脆碎裂的声音，咻的一声，殿外突然射进来一支利箭，直直扎进了齐成渊身后的蹄子匾额上。一秒寂静后，啊啊！有人行刺！保护陛下！御林军何在？尖叫声划破长空，殿内瞬间乱作一团。齐成渊本能地将皇后护在身后，众嫔妃都吓得捂着胸口，面色苍白，连连后退，近臣们也乱了套。只有我神色平静，死死盯着周芷渊。给朕查，是谁这么大胆？齐成渊气得掀了桌子，怒火上了头。很快，御林军头领通报，已将贼人擒住，可那人却已服毒自杀。抬进来！齐成渊发话，没人敢怠慢。很快，贼人的尸体就被抬了进来，是个生面孔，不像是宫里人。众人都在议论贼人身份时，坐在我前面的周芷渊却有些发抖。从尸体抬进来的那一刻，他就慌了神。姐姐，你怎么了？我冷不丁地在他耳边开了口。啊！周芷渊被我吓到，叫出了声，脸色苍白，微微渗汗。姐姐在害怕什么？莫非姐姐认识这人？我话音刚落，周芷渊腾的一下站了起来。我不认识，我怎么会？怎么呢？他结巴的已经说不了完整的一句话了，神色恍惚的如同丢了魂般。是吗？
姐姐可不能撒谎啊，你前几天不还派人要去把他杀了吗？怎么这么快就不认识了？我在用话一步步逼他，逼着他发疯。姐姐可不能忘了姐夫啊，他可是对你用情至深，知道你在宫里，这不就来？我话音还没落下，周芷渊就受不住了，抱着头大喊大叫着说不要，惹得众人纷纷看向了他，齐成渊也欲朝这边过来。我忍不住嘴角微扬，用最后一句话彻底击垮他的心态，周芷渊，他来找你了。瞬间一杯热茶泼到了我脸上，接着碟子碗筷全被周芷渊砸到了我身上。要说不疼吗？疼啊！可此时此刻，我巴不得他狠狠地砸我。我望着周芷渊发疯失态，她从来就是高高在上的千金嫡女，连与人私奔都有爹爹撑腰，可我呢，什么都没有。明明你们答应过我的，只要我入宫，就保证好好对阿娘，可他怎么就死了呢？周芷渊，你干什么？是齐成渊的声音。他想过来，却被皇后拦住了。我冷笑一声，随即看准时机，上前一步，用生平最大的力气抓住了疯掉的周芷渊的胳膊。随着他本能的一甩，我顺势就摔了出去，额头磕在尖锐的瓷器片上，划破面容，瞬间血顺着脸颊就流了下来。我闭上了眼。舒儿，耳边有人喊我的名字，在我昏迷的最后一眼，看到了齐成渊模糊焦急的脸。不要啊，不要！我惊恐地从梦中醒来，额头渗出许多汗来，侍女忙拿来了帕子替我擦拭。娘娘，您可把奴婢吓坏了，奴婢这就去请太医。侍女见我醒来，急急地要去找太医来看我，可我却拉住了她的手。陛下呢？我急切地问道。侍女支支吾吾的不敢开口，扑通一声跪在了地上。娘娘，陛下不在，一直是皇后娘娘在。放肆！我啪的一声甩了那侍女一巴掌，侍女的脸红了半边，可还是没有解我心头的怒气。渊妃妹妹，何故生这么大的气呢？是皇后。皇后走到我的床边坐下，拉住了我的手，都退下，本宫跟渊妹妹说说话。侍女太监等一众人皆退出了殿内后，皇后才转过头看向了我，面色微变，冷淡开口，本宫的承诺已经做到，妹妹的呢？说着，她将一个精致的小瓷瓶放到了我手中。我打开了那盖子，手心滚出来2颗棕色小巧药丸。多谢皇后成全。我二话没说，就将药丸吞了进去。皇后的脸上这才露出了笑意，又拉过我的手，轻轻放到了她的腹上。渊妃妹妹摸摸本宫的肚子，有没有大了一些？皇后还是如同平日一样温柔，好像刚刚的那个人并不是她一样。我遥望铜镜中自己的脸，唇角微扬，娘娘自然福泽深厚。新年家宴御赐，贵妃被渊妃所伤后，容貌尽毁，神情恍惚疯魔，口无遮拦，特命人终日看守。而渊妃因受惊过度，忽又昏厥，在醒后连人都不大认识了，只记得自己是谁，神情大变，忽怒忽喜。一时间，后宫2位昔日风光无限的宠妃出事，齐成渊气的大骂太医无能，可也无济于事。旧人落幕，新人登场。皇后怀有身孕的消息传遍后宫，齐成渊喜出望外，忙入皇后宫中安抚。娘娘，您今日的药膳还未用。侍女小心翼翼地将碗递给了我，看那样子像是怕极了，连大气都不敢出。我单手端起碗，忽地一松手，连汤带水的药膳全倒在了侍女头上。娘娘饶命，求娘娘放过奴才。那侍女吓得哭了起来，忙跪在地上朝我磕头，求我放过她。这点小事都做不好，来人，拖出去处置了。我平静地开口道。殿外立刻进来了几个小太监，将那侍女拖了出去。先是撕心裂肺的尖叫，不过很快便没了声音。娘娘，人已经断气了。身边的太监进来跟我汇报，熟练地弓着背将我扶了起来。渊妃身边知道明细的人已然全处置完了，剩下的全是咱们自己的人。小太监向我汇报，我低头看了他一眼，他也慢慢抬起了头。是张默生的脸，可敢这般同我讲话的只有一人，那便是荣安。民间传闻，易容之术是前朝赵家的祖传之术，我阿娘便姓赵，可她太善良了，白白浪费了祖传之术。扶我去庆喜殿，本宫要去看望我的贵妃妹妹过得可好。
陛下，我是周芷渊啊，我才是周芷渊啊！我听着庆喜殿里传来嘶哑的呻吟之声，缓步走了进去。我还给周芷渊准备了份大礼，不知道他喜不喜欢。周芷渊见到来人是我，微愣后发了疯的朝我冲了过来，却被荣安一把按倒在了地上。你这个贱人，你竟然敢冒充我，我要杀了你！他瞪着双充满恨意怒意交织在一起的眼睛，疯了似的用最恶毒的语言咒骂着我。我拎起裙子，俯下身掐住了他的下巴。那张脸已经被划得不成样子了，丑陋无比。皇后做事果然也够心狠手辣。贵妃娘娘，渊儿怎么有些听不懂您在说什么啊？我故意刺激他，我想看他发疯，想看他被我踩到脚底下的样子。对了，贵妃娘娘，嫔妾给您讲个故事吧。太监搬来凳子让我坐在了周芷渊面前，由我细细讲那故事。从前有个长相丑陋的穷马夫，对官家嫡女一见钟情，可他的相貌哪里能攀得上小姐？于是他就到处打听想办法。忽有一日有人告诉他世上竟有易容之术，可让容貌重塑。于是他就找到了会此术之人，倾尽家财换了副好皮囊。那侯府小姐果然对他一见钟情，男人高兴极了，与小姐偷偷在竹林私会。我的故事刚讲了不到一半，周芷渊的脸色就已经惨白了，双眸之中皆是震惊之色。可好景不长，宫里突然传来旨意，要小姐进宫为妃。那男人着急啊，于是就哄骗着小姐私奔。那小姐也是真傻，一口便答应了下来。两人逃去了其他地方，待到那小姐的妹妹替她入了宫，已成定局，她便回家求父母让她和男人成亲。可谁知这马夫婚后是个无赖货，婚后顶着别人的脸对小姐动辄打骂。小姐十分的后悔，又见自己的妹妹做了贵妃，她嫉妒到发疯，于是就进了宫，还派人要去杀了那男人。故事讲到此处，周芷渊已经没有了动弹的力气，如被人抽去了魂魄般趴在地上一动不动。姐姐，你看面前这人可眼熟？一个穿着粗布麻衣的男人走了进来，站在了周芷渊面前。这不可能，他明明……周芷渊颤抖着声音，瞬间爬了起来，看着那男人的模样，仍然不愿意相信。他明明在宫宴上便死了，对吗？我替周芷渊说了他没有说完的话。姐姐还真是健忘，忘了妹妹能代替你进来，就不能给其他人易容了吗？那死的不过是个病死的太监。我抬起手示意那男人，那人便伸出手来，掀开了假面，露出了丑陋的真容。别过来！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！周芷渊俨然一副已经疯了的模样，双目无神，尖锐的叫声划破整座庆喜殿。我要杀了你！你这个贱人，我要杀了你！周芷渊发疯似的拔下头顶的金簪，便要来杀我。几个小太监都拉不住，荣安把我挡在身后，看准时机将那马夫一把推了出去。金簪入喉，一招毙命。贵妃疯魔，失手伤人，还不快把尸体拖出去！荣安喊人来处理了尸体，扶着我重新坐下。周芷渊情绪已然崩溃了，绝望地瘫坐在地上，看着我痛哭流涕。你为何要这样对我？是你先抢了我的位置，为什么要这样害我？为什么？我看着他狼狈的模样，笑着出声，我抢了你的位置？究竟是谁抢了谁的位置？我阿娘才是爹爹堂堂正正的正妻，你所得的一切也本该都是我的。你知道我有多恨你吗？你独享爹爹的宠爱，琴棋书画样样精通。你和同龄小姐出门看灯会时，我只能躲在破柴房里吃腌菜。我诉说着这么多年来积攒的一切委屈，让周芷渊听着，让他死个明白。不是我害你这样的，你为何不去恨爹爹？周芷渊哭着冲着我吼道。你怎知我不恨他？话落，周芷渊原本无神的双眸突然聚焦，连滚带爬的到我身边，抓住了我的脚边衣裙。你要对爹爹做什么？你要对我母亲做什么？我没有说话，而是伸出手去摸了摸周芷渊满目疮痍的脸，抹去他眼角的泪水，俯下身去凑到他耳边轻声言道：姐姐，该上路了。贵妃薨逝的消息传到御书房，齐承渊很快就来了庆喜殿。我瞧他的神色竟然有些失魂落魄，他颤抖着手掀开了白布，
看到了那副面容。这便是他的真容吗？齐成渊背对着我，哑着声音问我。我的视线投向了那张脸，周芷渊脸上那张我精心绘制的面容。为了让齐成渊相信，的确是照着我的原貌画的。齐成渊以这种方式见到了我的真容。陛下又是被妹妹所救，理应见过的。我的话让齐成渊愣住了，他哑口无言地看着我，不知道如何接话。半晌，他才哑着声音开口，他可有话留给朕。我慢慢走到齐成渊身侧跪了下来，看着他不像装出来的深情模样。没有，妹妹以为陛下早就厌弃了他，并没有什么话留下。我的话似乎是刺痛了齐成渊，他垂着头，身体有些抖。我贴心地握住了他的手，将他揽在我怀里。陛下，节哀。齐成渊靠在我身上，喃喃地自言自语道：都怪朕不好，都怪朕自知是他救了我还那样对他，都怪朕无法接受他真实的模样，他陪了朕这么久，朕还那般对他。舒儿走了，渊儿你不许再离开朕。齐成渊忽地抓住了我胳膊，略带乞求地朝着我说道：好，我不走。我安抚着他，可内心却毫无波澜。死人又听不见，说再多有什么用？我扶着齐成渊出了庆喜殿，分别之时，他又再三叮嘱我照顾好自己的身子，不让我离开他。我想他真是疯了。不过说起齐成渊，对我也算是极好的，从我入宫便专宠。我提一句喜欢吃糖葫芦，他就能亲自带我出宫买。可惜我顶着别人的脸，这些爱并不是给我的。风光大葬完贵妃，皇后也快要生了。齐成渊勉强打起几分精神来，平日不是去看皇后，就是来我这里。可我忙着处置周府的一些事，忙着给阿娘修墓地，每次齐成渊来，我总是敷衍着应对。他能看出来我的冷淡，可还是坐着不肯走。很快，皇后生下了个小皇子，齐成渊很高兴，我也赶过去送了份贺礼。看着小皇子可爱的模样，我温柔地笑着，将玉镯戴在了孩子手上。再抬头，正迎上齐成渊的目光，他在看着我发愣。齐成渊又封了我做渊妃，给我送了好些东西，可我一样都不喜欢。爹爹也曾经说爱阿娘，可却舍得让阿娘住在柴房受苦。爹爹也说爱我，却舍得让我替周芷渊进宫。齐成渊说爱我，却接受不了我的真容。男人是最靠不住的东西。时日过得可真快，转眼间小皇子已经4岁了。这4年间，我在宫中过得甚是安稳，渐渐的，也没人再记得死去的贵妃了，好像这个皇宫从始至终就只有一个周芷渊。我与齐成渊过着不冷不热的日子，偶尔动情之时，也想让我为他生的孩子，我不接话。皇后肯帮我扳倒周芷渊的代价，就是那2颗不孕药丸。又过了2年，小皇子长到6岁那年，齐成渊突然就不行了。我和皇后轮流去市集，齐成渊每回都拉着我的手，不肯让我走。很快朝中兴起了立储风波，逼着齐成渊要立皇后的儿子。也是那时候我才意识到，皇后的势力已经难以撼动了，甚至足以把齐成渊架空。我去查了太医院的档案，发现近几年齐成渊吃的药都由皇后亲自动手，都是些强身健的方子，可却越吃越差。这一切我谁都没有告诉。我开始频繁地去养心殿看望齐成渊，每回都尽量的多陪他一会儿。他兴许也知道了自己的状况，开始给我讲起他的过往，跟我讲他是怎么一步步走上皇位的。那年先皇不在京中，得宠的德妃便想趁机将他杀死。他为躲追杀，跑去了乞丐堆里，这才被我所救。他说那是他第一次感受到家的感觉。如果有来生，我希望自己能第一眼就认出你。谢谢你和阿娘。齐成渊走的那天，紧紧拽着我的手，生生要把我拽断了一样。后记：传闻坊间有人曾经见过失传已久的易容之术，据说懂此邪术的还是位小娘子。小娘子生得不大好看，有人便问她会此术，为何不把自己变得好看些？小娘子摇了摇头，目光看向远方，似在回忆往事。用别人的脸得到的爱，终究不是自己的。那人不解，小娘子不愿再解释。忽听身后有人喊，原来小娘子身后还跟着个男子。那男子接过小娘子手里的菜篮，冲着来人说道：我娘子是最好看的。那人看着这男子，相貌也一般，
不过倒是气宇轩昂，一看便知是大贵之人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